的手机，这个小米手机才查得到。最右下角这个字烂。你看查注音查 D 啊，但是电脑读出来声音是烂的，烂头杠的烂。啊，跑掉了，按下去就跑掉了。你看看，有没有看到烂了？现在画面有没有看到烂了？反白的字左边，倒数第5行，第10。烂了，烂在这里了。这一台旧手机啊，你看这个保护的那个都已经坏掉了，查不到呢。但是这一台哦，这一台可以查得到呢，D 啊。新的小米手机可以查得到 D 啊。不是 D 啊，是 D 啊。但是电脑读音是烂的，把它拨开在电脑报读程式，读出来的音是烂的。注意看到右下角，最右下角。有没有看到这个字啊？没有办法嘞。旧的手机为什么找不出来？新的手机有了。按下去就跑掉了。为什么没有办法操作呢？刚刚有看到啊。得来不易啊，要操作这个花了。